亲爱的朋友们，大家好，我是杜哥去旅行，我现在湖南省花明楼服务区，这前方就是我坐的大货车，拉了一车钢材，从湖南省长沙市拉过来的，拉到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。昨天装好车，天就黑了，所以没有拍视频。今天早上带大家从这里继续出发，继续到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。这就是花明楼服务区，看一看，这里属于湖南长沙宁乡市。一会儿大家跟着我的镜头走就可以了，看看这一路上的风景美不美。我现在开始走了，前方匝道出高速就是花明楼景区，是一个国家五 A 级旅游景区。花明楼也是国家前主席刘少奇的故居。这就是长子高速，前方匝道出高速就是花明楼景区，有没有来过的可以下方评论。花明楼景区占地面积690亩，门票是免费的。著名景点有刘少奇故居、纪念馆、铜像广场、文物馆、花明楼等。我算了一下，从湖南省长沙市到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有600公里，高速费加油费也得4000块钱，这趟运费一共是6500块钱，这样算下来这趟运费还剩2500块钱，要是再减去司机工资和保险，差不多能剩2000块钱。这就是长子高速，双向四车道，就是湖南长沙到湖南怀化芷江县的一条高速。前方直走可以到达湖南韶山毛泽东故里，这前方就属于湖南省韶山市，已经过来宁乡市了。韶山市是个县级市，属于湖南省湘潭市管。这外面就是湖南省韶山市的农村，看一看，风景真是太美了。前方离娄底寺还有35公里，怀化265公里。前方2公里经过湘乡服务区，前方匝道进去就是湘乡服务区，我现在就不进去了，还是赶路要紧。这外面就是湖南省湘乡市的农村，看一看，这边的农村每家每户都是2到3层的小别墅，设计的非常漂亮。这就是长子高速双向四车道，这里属于湖南湘潭湘乡市，这两边就是湘乡市的农村。这外面就是湖南省湘乡市的农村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全都是楼房，看一看，我感觉在这里住空气太好了，鸟语花香。前方2公里出高速就是番江收费站，前方匝道出去就是番江收费站，就到番江镇了，就是一个乡镇。这摩托车也上高速了，看一看，这就是长子高速。我发现这摩托车在高速上比车跑得都快。前方离娄底还有14公里，怀化244公里。前方要过隧道了，这也是上来高速第一条隧道，观音石隧道，长度1074米。出来隧道，这四面八方全都是高山，风景真是太美了。这里属于湖南省湘乡市，这高速外面就是湖南湘潭湘乡市的农村，看一看，每家每户都是2到3层的小别墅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有山有水。说心里话，要是能在这里找个老婆，嫁到这里，我肯定不走了。主要是这里的风景太美了，所有的人看到都会喜欢。前方匝道出高速就是娄底市区，就到娄底市了，已经过来湘乡市了。从这里出去就是娄底收费站，出去高速就是234国道。前方离湖南怀化还有228公里，这就是湖南省娄底市的农村，看一看，这里的农村种的全都是梯田，风景真的太美了，绿水青山。前方要过隧道了，这条隧道连长度都没写。
前方2公里，经过桥头河服务区，前方匝道进去就是桥头河服务区，我现在就不进去了，还是赶路要紧。这就是长子高速，这前方属于湖南娄底涟源市，这两边就是涟源市的农村。看一看这边的农村都是三层的楼房，这外面就是湖南娄底涟源市的农村，看一看全都是三层的楼房，风景真是太美了。前方匝道出高速就是涟源北收费站，就到湖南省涟源市了。出去高速就是207国道，这就是出口，看一看。前方离湖南怀化还有212公里。前方经过紫方冲特大桥，长度1200米。这就是大桥的上面，感觉两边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这座大桥修得太壮观了。这就是大桥的下面，大桥下面就是湖南娄底涟源市的农村，看一看风景真是太美了。要是能在这里找个老婆嫁到这里，我肯定不走了，我就喜欢这样的风景，绿水青山。刚过了一座大桥，前方又一座大桥，梅塘村特大桥，长度1940米。这就是高架桥的上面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这四面八方全都是高山。这大桥上面就是长子高速，就是湖南长沙到湖南怀化芷江县的一条高速。这就是大桥的下面，往下看感觉太刺激了，风景太美了。这大桥下面就是湖南娄底涟源市的小山村，我就喜欢这样的小山村，说心里话，要是能在这里有个家该多好啊，所以我很想在这里找个老婆嫁到这里。这座大桥感觉太高了，相当于50层楼那么高，往下看感觉太刺激了。这大桥下面的小山村都是三层的楼房，我越看越喜欢，所以说很想在这里找个老婆嫁到这里不走了。要是有这里的女粉丝想收留杜哥的，可以下方评论。刚连着过来两座高架桥了，这前方又一座高架桥，看一看，这就是长子高速，这就是大桥的上面，这前方就是湖南省娄底市的高山。这就是高架桥的下面，看一看，这里属于湖南省娄底市，这就是娄底市的农村。前方要过隧道了，隧道群长度4421米，就是连续隧道。这就是隧道的里面，看一看，这就是隧道群，两条隧道是连着的。出来隧道前方2公里，经过车田江服务区，这个服务区已经关闭了，没有开业。刚出来隧道前方就要过大桥了，准备超过前面这辆货车。这前方是车田江特大桥，这座大桥全长391米，这大桥上面就是长子高速双向四车道。过来大桥前方就是车田江服务区，这个服务区没有营业，关闭了，看一看。前方离湖南怀化还有188公里。这前方又一座高架桥，这里属于湖南省娄底市新化县，这大桥外面就是新化县的农村，每家每户都是三层的楼房。这就是大桥的外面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全都是高山。这外面山坡上就是湖南省新化县的小山村，这真是绿水青山，就是金山银山。前方经过镇北大桥，长度630米。
这大桥外面就是湖南省娄底市新化县的小山村，看一看风景真的太美了。说心里话，我就喜欢这样的小山村，很想在这里找个老婆嫁到这里定居下来。我发现这外边的风景一个地方比一个地方美，这真是天下第一美，所有的人看了都会喜欢。这前方又一座高架桥，关上铺大桥，长度920米。我发现这座大桥修得太壮观了，两边的风景太美了。这大桥外面就是湖南省娄底市新化县的小山村。我发现这边的小山村很多都是3到4层的小楼房，这外面的风景我越看越喜欢，要是能有个媒婆帮我介绍一个对象嫁到这里，我肯定不走了。前方离怀化还有178公里。前方要过隧道了，这条隧道连名字连长度都没写，也不知道什么原因，这就是无名隧道。出来隧道就是高架桥梅花洞水库大桥，长度720米。这就是大桥的外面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全都是高山，这真是绿水青山，就是金山银山。前方1公里经过吉庆服务区，这就是长子高速，就是湖南长沙到湖南怀化芷江县的一条高速。这就是高速的外面，全都是高山，看一看风景真是太美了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吉庆隧道，长度1805米。刚出来隧道，前方又一座高架桥，这就是湖南省新化县的一座高架桥。这就是大桥的外面，看一看，这就是湖南省娄底市新化县的一条江。这两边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绿水青山。这就是湖南省娄底市新化县的农村，每家每户都是3层的楼房，看一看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东方红隧道，长度1340米。刚过来一条隧道，前方又一条隧道，纸峰隧道，长度1205米。这就是湖南省娄底市新化县的小山村，看一看。这边的小山村风景真是太美了，全都是3层的楼房。这就是 S50 长子高速。这就是高速的外面，种的全都是水稻，很像一幅画。这高速外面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绿水青山，在这里住空气太好了，鸟语花香，非常适合养老。这就是高架桥的下面，这下面就是湖南省娄底市新化县的小山村，往下看感觉太刺激了，太高了。刚过来高架桥，前方就有隧道，八油冲隧道，长度509米。上道的路
出来隧道就是高架桥，这就是长指高速双向四车道。刚过了一条隧道，前方又一条隧道，张家冲隧道，长度250米。这外面就是湖南省娄底市新化县的高山，这山下面就是湖南省的小山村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绿水青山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金凤隧道，长度420米。出来隧道，这外面就是一个乡镇，叫金凤乡，有没有来过的？可以下方评论。这就是湖南省新化县金凤乡，就是一个乡镇。这真是山清水秀，鸟语花香，感觉在这里住空气太好了，风景太美了，要是能在这里找个老婆嫁到这里，我现在就不走了。主要是这里风景好，不光是我自己喜欢，所有的人看到都会喜欢。今天湖南省娄底市新化县天气特别好，蓝天白云。这就是长指高速，就是湖南长沙到湖南怀化芷江县的一条高速，这四面八方全都是高山，风景真是太美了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雪峰隧道，长度4330米。刚出来隧道，前方还有隧道，这两条隧道是连着的。这是芋头涵隧道，长度590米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李眼冲隧道，长度710米。前方离怀化还有144公里，桥江25公里。前方经过三江特大桥，长度1540米。这就是大桥的上面，这四面八方全都是高山。这大桥下面有山有水，风景真是太美了。这就是三江特大桥，这大桥下面的风景真是天下第一美，绿水青山，鸟语花香。说心里话，真想在这里找个老婆嫁到这里，主要是这里风景太美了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将军山隧道，长度1930米。这前方是唐家湾隧道。这外面属于湖南省怀化市溆浦县，这就是溆浦县的农村，已经过来娄底市了。前方离怀化还有133公里，溆浦县20公里。前方2公里经过溆浦服务区，前方匝道进去就是溆浦服务区。现在是中午12点，准备进去吃个中午饭，看里面有没有自助餐。这就是湖南省怀化市溆浦服务区，现在是中午12点，准备进服务区吃个中午饭，看里面有没有自助餐。这里面有自助餐厅，这边是入口，从这里进去。这边是自助餐，看有什么菜，鸡腿，
这就是自助餐，35元一位。我刚盛了一盘菜，这就是自助餐，只要不浪费，吃多少都可以。我现在开始吃了，这是炒的苦瓜。第一盘菜我已经吃完了，我准备再去盛一盘。我又盛了一盘菜，这已经是第二盘了，这是辣椒炒的肉。第二盘菜已经吃完了，我准备再去盛一盘。再盛点苦瓜。我又盛了一盘菜，这已经是第三盘了，把这盘菜吃完，我差不多就吃饱了。第三盘菜我已经吃完了，主要是这个服务区没什么好菜，就吃这些吧，不吃了。我现在准备要回去了。这就是出口，我现在准备出去了。我现在要上车走了。刚在湖南省溆浦服务区吃了一个自助餐，花了35块钱，大家说贵不贵啊？可以下方评论。主要是这个服务区没什么好菜，所以我就少吃点吧，就吃了三盘。要是菜好，还能再吃两盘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望乡坡隧道，长度420米。出来隧道就是高架桥，这大桥外面就是湖南省怀化市的小山村。这就是高架桥的外面，看一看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有山有水。这外面就是湖南省怀化市的小山村，这边种的全都是水稻，看一看。这就是长子高速，这下面是一条河，看一看。前方经过金沙坪铁路跨线桥，长度798米。这就是大桥的下面，种的全都是水稻和莲藕。这大桥下面就是火车道，看一看。这对面就是湖南省怀化市的小山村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全都是楼房。为了生活离开家乡，离开朋友和爹娘。前方2公里出高速就是溆浦收费站，就到溆浦县了。这就是湖南怀化溆浦县的农村，看一看。前方匝道出去就是溆浦收费站，就到溆浦县了，这就是出口，看一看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这条隧道连长度都没写。刚出来隧道，前方又有隧道，这就是连续隧道。太忙，请你原谅我，为了生活我努力。这就是湖南省怀化市溆浦县的农村，都是山城的小别墅，看一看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白岩山隧道，长度2390米。这就是湖南省怀化市溆浦县的高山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全都是高山。这真是绿水青山，就是金山银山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盐乌冲隧道，长度970米。准备超过前面这辆货车，这就是长子高速，就是湖南长沙到湖南怀化芷江县的一条高速。
这外面就是湖南省怀化市叙府县的农村，看一看，家家都是三到四层的楼房，风景真是太美了，在这里住空气太好了。前方两公里出高速就是大江口收费站，出去高速就是354国道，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卢冲隧道全长770米。出来隧道就是高架桥，这高架桥外面就是一条江，湖南省怀化市叙府县的一条江，这两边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绿水青山。今天湖南省怀化市天气特别好，蓝天白云。这外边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这真是绿水青山，鸟语花香。这里属于湖南省怀化市叙府县，说心里话，要是能在这里找个老婆嫁到这里，我肯定不走了，主要是这里风景太美了。这就是长子高速，这高速两边就是湖南省叙府县的农村，看一看，每家每户都是三层的楼房。我发现这边的农村离高速太近了，紧贴着高速。这前方一座小天桥，像是走人的，不像是走水的。前方离怀化还有51公里，辰溪县14公里。前方是金桥湾大桥，全长624米。前方是红星水库大桥，666米。前方又一座高架桥，过去大桥就是隧道，过来高架桥就是黄双坪隧道，全长1338米。多少夜里泪湿襟，多少里出来隧道，前方连续下坡7公里。刚出来一条隧道，前方又一条隧道，这就是连续隧道。这前方就属于辰溪县了，已经过来叙府县了，上面写着辰溪县。前方6公里经过辰溪服务区，前方是燕子洞隧道，全长4970米。今朝拼搏为明天的胜利，前方1公里经过辰溪服务区，这就是燕子洞大桥，全长1076米。这就是大桥的外面，看一看，这里属于湖南省怀化市辰溪县，这就是辰溪县的小山村。前方匝道进去就是辰溪服务区，我现在就不进去了，还是赶路要紧。这就是长子高速，这高速两边就是辰溪县的农村，这外面就是湖南省怀化市辰溪县的农村，看一看，这边的农村都是四层的楼房。这外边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山清水秀，鸟语花香。前方离花桥还有18公里，怀化北35公里。前方是祝家大桥，全长571米。这就是大桥的外面，看一看，这边的农村都是三到五层的楼房，这边种的全都是水稻、梯田。这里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在这里住空气太好了，非常适合养老。这条路上有悲也有喜，谁也不容易。前方是三月坡大桥，756米。这就是大桥的上面，这就是长子高速，这大桥下面就是湖南省辰溪县的农村，看一看，全都是楼房。这外边种的梯田非常漂亮，很像一幅画。
这前方就属于湖南省怀化市中方县，已经过来城西县了。前方2公里经过中方服务区，前方匝道进去就是中方服务区，我现在就不进去了，还是赶路要紧。前方匝道要换高速了，要离开长址高速。换高速要转一个大圈，看一看。现在换到怀化绕城高速，双向四车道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祁龙山隧道，长度840米。前方匝道出高速，就是怀化东收费站，就到怀化市了。这就是 S97 怀化绕城高速，这外面就是湖南省怀化市鹤城区。怀化历史悠久，古称荆楚之地，这里自古以来有前滇门户、全楚咽喉、湖南西大门之称。早在新石器时代就有各族人民居住生活繁衍。这就是湖南省怀化市，感觉挺繁华的，有没有来过的可以下方评论。这就是怀化绕城高速双向四车道，这外面就是湖南怀化高铁南站。前方是龙行村隧道，长度680米。准备超过前面这辆货车。前方500米就是包茂高速了，包茂高速和怀化绕城高速是连着的。现在换到包茂高速上了，双向四车道，就是内蒙古包头到广东茂名市的一条高速。准备超过前面这辆货车，这就是包茂高速。前方1公里经过洪江服务区，前方匝道进去就是洪江服务区，我现在就不进去了，还是赶路要紧。前方500米出高速就是湖南怀化洪江市，出去高速就是209国道，从这里出去就是洪江市，看一看，这就是出口。前方离广西桂林还有277公里，前方经过西溪大桥，全长780米。这就是大桥的外面，风景真是太美了。这外面就是湖南怀化洪江市的农村，种的水稻，看一看。前方是江市特大桥，2655米。这就是大桥的外面，种的全都是梯田，看一看，全都是水稻。这外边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绿水青山，鸟语花香。这就是湖南怀化洪江市的农村，种的水稻，看一看。这就是江市特大桥，这上面就是包茂高速双向四车道。这大桥外面就是湖南省洪江市的小山村，我感觉在这里住空气太好了，风景太美了，要是能在这里找个老婆嫁到这里，我肯定不走了。前方离广西省桂林市还有258公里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火炭湾隧道，
长度1120米，出去隧道就是桂花银隧道，565米。这就是桂花银隧道，全长565米，这两条隧道是连着的。出来隧道就是江冲口大桥，878米。这就是大桥的外面，种的全都是梯田，看一看。前方又要过隧道了，银匠界隧道，1655米。这前方就属于湖南省怀化市会同县，已经过来洪江市了。前方匝道准备下高速，下去高速不远就快到贵州省了。因为贵州省的高速费要5块钱一公里，所以进入贵州省就不走高速了，要走一会儿下路。从这里下去就是平村收费站，下去高速就是209国道。这就是平村收费站，属于湖南省怀化市会同县。有没有路过这里的，可以下方评论。苦苦滋味，我独自去品尝。下来高速就是209国道，双向两车道。209国道就是从内蒙古苏尼特左旗县到广西北海的一条国道，全程有3500公里，前方离湖南省会同县还有10公里。前方直走就是湖南省会同县，这就是209国道。这前方就是会同县的景区标志，有没有去过的，可以下方评论。前方丁字路口直行就是会同县城，向右转就是209国道。现在转过来就是209国道，双向两车道。这里属于湖南省怀化市会同县，这是会同县的一条河，风景真是太美了。现在又换到湖南省32省道，双向两车道，这条路变窄了，没有刚才的209国道宽了。前方离贵州省天柱县还有61公里，这就是湖南省的3路18弯，看一看，大货车还没有电动车跑得快呢。这就是32省道，连续转弯。我发现这条32省道最多有6米宽，大货车会车都会不开。这前方到了一个乡镇，叫广平镇，属于湖南省怀化市会同县。广平镇离会同县有14公里，广平镇区域面积有134平方千米，户籍人口有22600人。这个镇的中间就是32省道，看一看，前方不远就要出广平镇了。这前方就是湖南省会同县广平镇的农村，看一看，这边的农村房子都是木头的。前方连续转弯，连续下坡，这就是湖南省的32省道。这前方总算看见一辆大货车了，主要是这条路太窄了，走大车太不安全了。这边的农村房子全都是木头的，感觉很有年代感了。这条路都被前方这辆大货车占满了，要是对面再来一辆大货车肯定会不开车，主要是这条路太窄了。这边的农村离国道和省道太近了，感觉一点不安全。这前方又到了一个村庄，看一看，这边的房子离国道和省道太近了。这就是湖南省会同县的农村，看一看，紧贴着大路，要是家里有小朋友的话一点不安全。这前方就属于贵州省黔东南天柱县垣口镇，已经过来湖南省会同县了。这就是垣口镇的农村，看一看。这就是贵州省黔东南天柱县，这边的农村种的梯田，看一看，全都是水稻。这前方又到了一个村庄，叫垣洞村，
属于贵州省黔东南天柱县垣口镇。这个村里的房子全都是三层的楼房，看一看，村的中间就是贵州省天柱县840县道。前方连续转弯，连续上坡，这就是贵州省的山路十八弯。这前方路边上很多卖木头的，看一看，这就是贵州省的木头。前方经过贵州省黔东南天柱县垣口镇，这就是一个乡镇。垣口镇因位于垣洞溪口而得名。垣口镇是一个千年古镇，古老的清水江穿镇而过。垣口镇位于天柱县东南边，距离县城有27公里。这就是贵州省天柱县垣口镇，这就是镇的中心位置。我感觉挺繁华的，很像北方的一个县城。没想到这个乡镇这么大，我还以为是个县城呢。这就是垣口镇中心位置，看一看，这两边全都是楼房，感觉比北方的乡镇建设的好多了。这就是贵州省天柱县垣口镇的农村，看一看，紧贴着大路，一点不安全，主要是这条路太窄了，会车都会不开。这外边就是清水江，这里属于贵州省黔东南天柱县。这江里面还游过来一条船，看一看，这外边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绿水青山。这前方左边又一座木头的房子，建设的非常漂亮。前方连续转弯，连续上坡，这就是贵州省的山路十八弯。这条路主要是太窄了，像转了一个大圈一样，看一看，没有一点直路，连续上坡，连续转弯，这么大的急转弯，一点不安全，对面来车都看不到。从此我就爱上你。这就是贵州省黔东南天柱县的农村，全都是三层的楼房，感觉这边的农村风景真的不错，绿水青山。这前方又一个大急转弯，看一看，这就是贵州省的山路十八弯。我发现这边的农村房子离国道太近了，看一看，紧贴的国道，感觉这样一点不安全。前方连续转弯，连续上坡，看一看，转着圈走，很像一条蛇。这就是贵州省的山路十八弯，连续转弯。这前方路边上停了很多小轿车，看一看，本来这条路太窄了，这样更不安全。这就是贵州省的清水江。这就是贵州省清水江大桥，看一看，这两边的风景真是太美了，绿水青山。这大桥下面就是清水江，看一看，风景真是太美了。这江的两边就是贵州省的小山村，这里属于贵州省黔东南天柱县。这前方就属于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，已经过来天柱县了。这前方又到了一个乡镇，叫茅坪镇，属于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。茅坪镇的总人口有4920人，以侗族、苗族人为主。茅坪镇粮食作物以水稻、玉米为主。2011年生产粮食有1371吨。茅坪镇因镇人民政府驻地位于清水江边的一片大茅草坪而得名。感觉这个乡镇挺大，半天了还没出茅坪镇呢。这就是贵州省311省道，前方直走不远就快到锦屏县了。这前方直走就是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。这前方又一个急转弯，看一看，连续下坡，连续转弯。前方左转就快到锦屏县城了，这就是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，有没有来过的？可以下方评论。前方路口左转
就是锦屏清水江二桥，长度229米。这就是清水江二桥，过去大桥就是锦屏县，这大桥下面就是贵州省清水江，这大桥上面也是22国道，双向两车道。这就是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，这就是县城的里面。锦屏县不仅指大货车，锦屏县因青山似锦、秀丽如屏而得名。锦屏县是黔东南通往湖南、广东、广西的重要门户。锦屏县距离贵阳有358公里，凯里市182公里。锦屏县总面积有1597平方公里，常住人口有155200人。这前方就是县城中心，看一看，县城中心也不禁止大货车。我发现贵州省很多县城都不禁止大货车。前方路口左转不远就快到卸货的地方了，这就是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。我发现这个县城里面挺干净的，一点垃圾都没有。前方直走不远就快到卸货的地方了。现在我坐的车已经到了贵州省黔东南锦屏县，把一车钢材已经拉过来了，正在等着卸货。好吧，今天的视频就拍到这里吧，有喜欢我的为我点个赞，关注一下，拜拜。